专栏《十三五》海南与你共成长，今天聚焦《十三五》时期，海南着力加强农业供给侧结构性改革，加快热带特色高效农业发展，创建全国生态循环农业示范省和农业信息化示范省，为农业增产、农民增收、农村繁荣注入了新活力。在东方市大田镇乐妹村的兰花基地，村民福菊珍正忙着采摘、修剪、打包兰花，确保第一时间将兰花送到海口的客户手中。寄件的话，100多到200块，然后我经常来这里干的，有钱赚嘛，觉得很开心啊。前些年，乐妹村村民主要依靠种植槟榔为主，村内闲置土地较多。2018年，乐妹村抢抓农村集体产权制度改革的契机，科学整合村集体资产，发展秋石斛兰花种植产业。2019年，兰花销售收入突破230万元，盈利50多万元，全村每人可分红800元，带动村民脱贫增收。高峰期的时候，主要就是有4000-5000株，平时正常的时候是2000多到3000株是正常的一天，然后营业额是大概有7-8万。十三五期间，海南按照强种、优菜、扩果、稳作退蔗的思路，调整优化种植结构，充分利用南繁育种基地，培育壮大海南种业，大力发展集约化育苗、做精做优瓜菜产业，积极发展热带水果。在不断优化调整产业结构的基础上，海南着力提升农产品质量安全水平。在文昌东风萝追溯快检中心，检验员正在对新一批的出岛花萝实行抽样提取送检，将检测数据上报省水产品质量安全追溯系统认证合格后，这批花萝就可以获得食用农产品合格证，在全国范围内通查通食持证上市。在广州市场啊，还有厦门市场啊、深圳市场，他们呢也认可，在他们市场的监管下呢，他们抽查了也是合格的，所以我们的产品呢，所以价格呢就卖得比较好，带动我们那个养殖户的收益。十三五期间，海南着力健全农产品质量安全监管体系，建立起省、市、县、镇、村四级监管机构，对蔬菜、水果、畜禽产品及养殖水产品推出产地准入和原产地追溯制度，加大三品一标认证工作力度，保障农产品质量安全和农业产业健康发展。我们通过食用农产品合格证制度的试行，让生产经营者主动担当自我把关，自觉遵守农产品质量安全的有关规定，实现从田间到市场的有效衔接。今年上半年，海南克服疫情不利影响，全省农林牧渔业增加值578.75亿元，同比增长1.7%。冬季瓜菜种植面积303.03万亩，同比增长4.5%，产量554万吨，同比增长10.4%，出岛量同比增长36%，热带水果产量361.34万吨，同比增长14.3%。